但是你即摆来演化枪了，伊礼拜零趴，免。过来你即摆要飞去越南，飞去印尼，咱即摆无家己东西嘛。咱即摆爱死啊！即摆演化枪了，走去中国，转来台湾零趴，去到遐嘛零嘛，所以大家拢走了了，拢走了了。啊，走了要落岗呢，找无头路，无头路了，上简单嘛，上好的头家甲你讲，啊，无你去中国啊。哦，我来要来中国，你也提起来。啊，这讲的制度问题呢，像我咧做院长，比如说恁来去咱即摆有迄落薪资的退休金，啊，伊咧是随着劳工做的啊，啊，你嘛去中国当有这个朋友，中国要来提拨啊无？绝对无的啊！所以咱当然关心就是安尼，迄、那个制度是争取偌久，伫我做院长时候爱国话的。所以这个是一个很关键的，阿拜咱的劳工的大量失业，咱即阵全世界拢唔是台湾啦，其实哦，拢感觉讲哎 GDP 敢那较好，大家咧话较好，对不对？其实就是刺激经济啦，只是刺激经济，你要看全世界利率拢差不多1%、2%嘛，拢刺激经济嘛，啊，通货膨胀拢讲不要紧，不要紧嘛，吼，啊，其实咱看台湾的通货膨胀，你家庭主妇知影。当起啊！台湾基本拢有刺激经济，啊，就因为这个选举制度也害死人了。一个经济要起来要10年、20年，但是大家袂等的啊，拢爱4年就起来啊，啊，4年就起来就是制药啊，零趴公共投资啊，啊，一直举债啊，一直借啊，啊，借什么人会来？就少年人会来。所以这个总焦虑其实是少年，不然老干。这种人，我感觉台湾这种种人很焦虑，因为少年人。给毕竟在前头路无啊，啊唔知才结婚未？啊结婚唔知敢生囝无？哦，啊要结婚买袂厝啊，我都买啊，拢真惊啊头路唔知稳定未？唔知要叫你去中国未？所以其实咱个年轻人哦是足焦虑，足焦虑啊焦虑，人我咧看了吼，精神啊咱社会问题拢造成，哦什么凶杀案啊什么啦，其实拢大家拢焦虑，拢半破病的状态。罗岗嘛，焦虑。啊，即马马英九咧讲嘛，伊无了解咱，想讲咱爱去办活动，互世界知影，互马英九知影。伊第一，伊想讲，即拢是简单，伊钱就解决。啊，就讲我罗岗，我甲你救济啊，900亿甲你救济啊。第二，900亿个，也毋是伊钱啊。哦，啊，第二，救济嘛是3、6个月、9个月是失业救济安尼啊。啊，过来。劳工失业嘛，毋是救济的问题安尼呢？无头路是偌艰苦呢？尊严、哦、能力、哦、受否定啊，人性的价值无去啊，尊严无去啊，迄吼，迄卖叫我都解，我都了解。你想我都贴面好啊，贴面个1万里可能2万里、1万8贴面，拢安尼讲啊。而且对这个物质主义啊，金钱挂帅哦，用安尼观点咧看恁台湾。所以这天国未来了，哦，啊实在是，我咧做代志实在是帮忙马英九啦，咱就是讲，因为马英九呐好啊，利用咱这个反对力，其实伊会使甲中国谈判结束不来啦。但是马英九伊就是讲伊哦，小可无啥物见过世面啦，伊就唔敢直接讲讲。啊，所以对顶年开始就听人咧讲，绝对爱签咩，啊无签了不配做总统，哦，啊非签不可。我看中国要看那电视哦，一点仔压力都无，啊，那些就叫嚣吼，非签不可啊咧，啊就讲了话咧，啊，即嘛中国咧甲调，伊人个反正嘛无法度签哦，无个签是歪签啦，即嘛中国甲调啊，中国知影讲啊就讲啦，伊就讲啦，那无签就不配做总统啊，所以条件甲大家讲，这是足笨。足笨，哦，足笨的，啊，但是咱算出来了吼，咱也袂当讲是反对，所以咱我是感觉讲，我即马创一个讲公投啊，静坐，其实规模是不大吼，但是咱真坚定，爱让世界知影，伊国际啥物记者会，咱爱让知影，哦，爱让知影，讲唔是马英九的一个声音，唔是干那伊讲的，足侪人足艰苦的，哦，足侪人足不安的。因为一话嘛，唔是干那经济问题啊，伊个文化问题、教育问题，还社会治安的问题，社会治安的问题，哦，伊咧讲未发生的，拢发生了，我直接甲你讲，
哦，一定没讲什么什么证照啊、护花啦，什么证照，什么都你讲什么厨师也使啦，哦，讲什么剃头也使啦，剃头，什么剃一个头从八十块以下，你搁开放证照出来？哎，你嘛是公务员剃的头，你台湾那八十五十的呀？这也是，真正接触这样的做事，哦，所以哦，搁加上哦，啊，搁呼吁讲大家哦，爱画出来啦。哦，咱不要等个台湾无好去啊！再来讲要爱台湾，拢袂有啊啦！哦，咱尽咱的力嘛，哦，尽咱的力，哦，啊，这是我今日足感谢，就讲其实我全国在行啦，吼、哦，要工会尤其是这种公营事业的三种要再办就不简单了，并且我讲咱家己，你若拢有保障的，有保障的吼，啊，但是哦。有头路人替无头路人做些代志啦，吼，这就是慈悲啦，啊，爱心，吼，哦，啊，有工作的人，有收入的人替无收入人，哦，话就是这样子，这就是台湾真实有感情的爱啦，感谢大家，哦，谢谢。